《论语声训》第一册第149页。发一同意台南同一宫两天国语法会，汉中里大贤此训。美丽的天堂我家，金光闪耀遍地花，仙庭佛楼多素雅，风吹不染一尘沙。往来尽是佛菩萨，谈笑胜过说心法。哈哈，嘿嘿，法语甘露轻轻洒，和乐的天堂我爱他，庄严的佛堂我家，孕育佛子来长大，我们接受真理感化，了悟真如灵山塔，兄弟姐妹甚融洽，互相关怀互拉拔，哈哈呵嘿，纯正好心说好话，温馨的佛堂我爱他，调剂美丽的草堂草原我家。无奈妈仙汉中离奉了母命来同义工进门参购王母驾，各位贤士大家好。